鸡排蒸奶挂包，拥有美食王国之称的福尔摩沙宝岛第一台湾。外国 YouTuber 临走前爱台湾的影片，令许多人趋之若鹜前往东方的小岛探险。想要岛上所有美食吗？想要的话可以都给你，自己去点吧，用中文把它们全部都点一遍。人们为了口腹之欲，争相前往东方的神秘小岛寻找梦想，可以说是一个大宝岛时代。我要这个，啊，这个。这个，你的灵力被剥夺了。谁？难得，有点恨只能靠你自己啦。那，这里是哪里？看哪里啊？腰杆挺直，上课啊！连自己名字都不知道 ，sorry 什么？全忘了叫什么 ？Sir Sir， 大声点！你是没有吃鸡排，还是没有喝真奶啊 ？Sir Sir， 听着，三个三圈之内，我会好好改造你。过不去的话，现在就给我滚！老师再见。哦，这个鸡排看起来好油，好香，好吃。老师可以开始上课。地狱是死亡中文训练正式开始。为了测试海伦的中文程度到哪，教练特地从石定国小找来的二年五班的王同学，和海伦进行深度的交流。你好，我的兴趣是玩传说对决，你呢？是哪国人？美国人。你中文很烂，我不要跟你讲话啊。连国小生都不如的中文能力，究竟该如何靠自己吃遍台湾的美食呢？教练决定为海伦量身打造一份训练菜单。这是什么？鸡排。是卤肉饭，猪头，再做24组，快！我的加油，你可以吃的。这什么？不止让海伦留下肌肉记忆，还要让他体会每个国小生的噩梦。国语甲乙本，没有卤肉饭啊！你怎么意见那么多啊？罚写100遍，继续练习。面对逐渐成长的海伦，我们准备了更严峻的挑战。这什么？卤肉饭。这什么？鸡肉饭。这什么？多么大！卤肉饭、鸡排、卤肉饭、鸡排。海伦以惊人的速度不断的进步着，而我们的魔鬼训练菜单也来到了尾声。文房四宝拿来，这是最后一次了，你没有任何犯错的余地，让大家瞧瞧你的实力吧。Yes sir。那一天终于到来，海伦必须一个人用中文点餐，他能做得到吗？教练假装是店里的客人，暗中观察海伦的表现。就在此时，教练露出了邪魅的笑容。什么？难道有什么玄机吗？竟然是牛排店！这个陷阱题，海伦他能够发现吗？过了这么久都没有点餐。难道海伦发现不对劲了吗？他看起来像是在观察煎台，卤肉饭是可以用煎的吗？
没有上当。看来这阵子的训练并没有白费，教练露出了满足的笑容。是因为海伦，还是因为牛排好吃？这我们不得而知。教练带着海伦来到真正的卤肉饭店门口。去吧。海伦零到一百的异世界生活，究竟能否成功跨出第一步呢？区区一碗卤肉饭，他绝对没有问题的。教练非常的有信心，海伦会怎么踏出第一步呢？紧张的瞬间，海伦动起来了。你好，老板。自己点的卤肉饭，有泪水，有汗水，每一粒米都是香的。越是弥足珍贵的美味，外表看上去往往越是平淡无奇。辛苦的劳作给全身心带来的幸福，从来也是如此。卤肉饭对于旁观者是一段故事，对于亲历者是切身幸福和舌尖上的喜悦。吃完卤肉饭，嘴巴好像有点干了。海伦想要点一碗汤，但是汤要怎么点呢？看来海伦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呢。南粉子，先吃。他的卤越来越剪短，喷血晶体，他没有水质。他的卤肉饭没水了，没有三点水。欸，要加水啊，要加水啊，那个水。Yes. Yeah.